昨天女子67公斤级冷门很多，东京奥运会归来的张梦雨1/8决赛就被淘汰，杀入决赛的是青方来自四川的宋杰和山东队的韩雨晴。结果宋杰凭借第二局的出色进攻，最终以21-12击败了韩雨晴，获得冠军。我感觉我把自己的状态调起来了，然后整个心态都放得比较平稳，所以该用的动作都能用出来。男子80公斤级决赛，青方湖南队的吴凯与山西队的唐昊打得很激烈，双方多次缠斗在一起，两人共犯规5次，最终吴凯凭借稳健的发挥，以19-12击败唐昊，摘得金牌。殊死一搏，这场决赛都双方都拼尽了全力想要去获胜。可能我身高腿长占一些优势吧，就击头可能多一点优势。